哎，色狼哥哥的玩具今天怎么一直亮呀？哎，这个玩具怎么掉了呀？还好没摔坏。哎，这是谁呀？啊，色狼、迪迦，你们这次进哪呀？哎，小朋友，你们就别问了。你们为了让赛文给你们吊鹅，你看他的腿都受伤了，现在我就要带他去光之国治疗了。走吧，迪迦。哎，迪迦哥哥，你们能不能别走呀？其实我们都很喜欢你们吊鹅的。哼，你不要再说了。你看，赛罗为了给你们吊鹅，腿都这样受伤了，你们还放狗的攻击他。走吧，迪迦，我们不要留在这里了。走吧。迪迦哥哥，赛罗哥哥，你就该相信我们最后一次吧。我们真的很喜欢你们跳舞的。你就别再骗我们了，现在已经没有人相信光了。赛罗哥哥，那你们走了，我们该怎么办呀？你就相信我最后一次吧。好，我们就最后再相信你一次。如果真的没有人喜欢我们跳舞，那我们就一起离开地球，永远不回来。爱你孤身走暗巷，爱你不跪的模样，爱你对峙过绝望，不肯哭一场，爱你来自于蛮荒，一生不借谁的光。